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你好。我叫杨莎莎，今年19岁，来自河北。你手上拿着的是什么？这是我的大学录取通知书，我今年刚参加完高考。今天来向谁告白？今天来向我亲爱的妈妈告白。妈妈不是在家里就可以告白吗？我从小就没有见过妈妈，小的时候爸爸就说等我长大了懂事了妈妈就回来，长大了爸爸又说等我考上大学了妈妈就会回来，等我初中毕业考高中的时候爸爸又告诉我说当年是爸爸把妈妈打走了。我现在高考毕业了，录取通知书也拿到了，我想要和爸爸一起去找妈妈原谅，可是爸爸又告诉我说妈妈走了，不在这个世界上了，所以就不要我找了。我都怀疑我是不是爸爸亲生的呀。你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如果要是真的像爸爸说的那样，那为什么这么多年我连妈妈的一张照片也没有？为什么爸爸都不带我去找妈妈呀？我也是个孩子呀。外婆家这个说你妈妈有没有什么线索？我连妈妈都没有。啊？怎么可能有外婆？也没有见过妈妈家里的任何一个人。没有。那你今天怎么会自己想到这儿来？你爸知道吗？我爸妈不知道，是我自己偷偷拿着通知书跑来的。但是你都没见过你妈妈，即便来了，你怎么知道她是你妈妈？妈妈告诉我说，你和妈妈长得很像，都很漂亮。我有时候就会把自己弄得成熟一点，然后有时候就是会想象妈妈的样子。对，我会对着镜子想，妈妈和我哪儿不同啊？妈妈肯定和我特别像。可能我们走在大街上别人都会说我们是母女。这种想象想了无数遍了。我也在梦中梦过无数遍。你从来没有见过妈妈，那你对妈妈有情感吗？我看到电视剧或者是新闻报道关于地震之类妈妈做出的那些举动，他们都会把生存希望给自己的孩子，妈妈都舍不得吃舍不得穿都会节省下来给孩子。我就想妈妈肯定是一个特别伟大的，妈妈就是特别伟大的，会特别爱自己孩子的，能够为自己的孩子付出所有的。